没想到穿上军装的第一关竟是剪头发。这是心眼最鬼的天鹅，这是有点傲气的谢蓉蓉，这是显得有点娇气的文丽，他呀正和他那一头秀发告别呢。哎，从这儿剪吧，我求求你了。大队长亲自动手了。我可并不介意，似乎剪得越短越能掩盖我不适合当女琴笛手的气质。再剪短点，再剪就像男的了。剪吧。好。后来我对他们说，短头发也挺漂亮。